本期讲解一个小众 AI 赛道猫箱 App 挣取收益的项目，上班族专属小项目，日入100到150的一套课程。这个小众赛道依靠 AI 创作到猫箱 App 中争取创作者收益，非常适合上班族、学生族来操作休闲赚这个零花钱一天赚个100块钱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并且稳定长期更新特别简单。课程包括这个项目介绍、项目实操2节视频课程，讲的非常详细，跟着操作就可以了如果需要本套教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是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小众 AI 赛道或者是猫箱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课程了。